白面鼯鼠，有没有看到？眼睛亮亮的，跳了，像忍者一样，很漂亮哦。它的肚子是白色的，那因为夜间的关系，加上我是用手机，哇，跳的，哇，飞到哪去了？在这个树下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？白色的，有没有？哇塞，它直接跳下来，好厉害！白面鼯鼠，这里是大雪山的小木屋这边，有没有看到？眼睛很亮很亮。